阿嬷在这个世界上最爱的东西就是冰箱。来，这边有一张照片，安娜，哎呦喂呀！观众朋友，你们家你妈妈还是你阿嬷，是不是也是这样的？哎，这是怎么弄进去的？他怎么弄进去的？阿嬷很爱塞啊，哎。阿嬷不是看存折啦，阿嬷喜欢看冰箱。喂，你看啊，你哦，我这尾鱼啊是冰红的哦，哦，我这是安怎哦，这样的全部满满的。哦，来，这个问一下小英，对于很爱买又以为冰箱是万能的人，你有什么建议？啊，这边要清啦，这恐怖的呢。嘿，那就清，这个好食的物件你是。有下啊，看到食安新闻很紧张，决定自己整理冰箱，但是不知道怎么开始啊。对啊，是我真的有朋友，他觉得冰箱会杀菌，所以他说他会把锅子放到冰箱，他觉得这样杀菌。我说谁跟你讲？他说他自己想的。我要告诉大家，冰箱真的不会杀菌，好吗？对，那我们买回来的食物很多，像以前我妈妈她传统买回来会用那个塑胶绳，然后把食物这样一绑，就丢到冷冻库去，不管它。或者是说菜叶类，以前还有那种报纸，有没有包油墨啊？对。其实那个都是很 NG 的做法，因为像报纸不对吗？因为会有油墨。报纸不是很保鲜吗？会粘附在这个蔬菜上面，你就还会吃下没洗呢，还要重金属，洗啊。还是会吃多少会吃到，它会有渗出水分啊。是哦。是。然后像如果说是冷冻库的话，我们以阿嬷的冰箱来说，对，因为像其实很多人以为塑胶袋丢进去没事，但其实我们要知道，塑胶袋它并不是每一个都可以耐低温。有一些是不耐低温的，所以我们在保存食材上面，第一买回来，可能大家现在喜欢买那种大分量，去大卖场有没有买大分量？你要先去找可以耐低温的袋子，最好是它有那种夹链功能，然后你每一块肉都把它平整的放好，才不会说，哎，你糗鬼碗啊丢进去，你也看不出来，哎，那个是什么东西？对，很多会有这个问题。那再来就是有这个耐低温的保鲜袋的好处是，他们现在通常上面会有留一个让你写记录的一个地方。你可以写哦，这个是什么猪肉，这个是什么几月几号买的哦。我们常常都会相信自己，我下次看到它，我一定记得那个是什么。你打开冰箱你就发现，糟糕，这是猪肉、牛肉还是鸡肉，搞不清楚。对，所以就是做这个标记日期一定非常非常重要。再就是刚刚谭老师有提到，冰箱不要塞满，像阿嬷这样安在一起打咩哈，因为其实冰箱至少要有大概这个30%的空间让空气循环，它的这个每一个就是物体，它才会有受到这个温度的这个均匀的保存这样子。不要说塞满了，这个冰箱可以帮我储存，其实冰箱它只是延缓这个东西的就是腐败的过程，它只是延缓，它没有杀菌。对，那再来就是。冰箱其实也要定期的清洗，很多人会忽略这一件事情，因为我们在冰存东西，难免有时候可能不小心有一些汤汁啊洒上去，那你会觉得说冰箱冰冰的，好像细菌都不会滋生，其实是会的。那你如果没有定期清洗，你有时候摸到，比如说好，你冰箱现在脏脏，你摸一摸，又去拿水果，哎。它上面就有细菌，然后你没有洗干净吃下去，你是不是又落腮了，对不对？不小心又落腮了。我们可以用这个醋，如果你不喜欢醋的味道，其实现在酒精也很方便，就是酒精把它喷一喷，然后反复的擦一擦。建议大家至少每1-2个月擦一次。酒精然后喷冰箱擦一擦。对，醋也可以，醋味道比较重一点点。那我们这边问一下谭老师，我们很多人都以为说放冷冻就可以放很久。说冷冻也是有食用效期的哦。是，然后其实大家都不要觉得说我东西放进去永远都不会坏掉，那它还是有在它的这个冷冻范围的时间哈。但是我再要补充一下，那个冰箱的那个很多人就认为说。冰箱打开有味道，我就放什么咖啡渣啦、柠檬啊去除臭哈。其实这是不对的哈。你只要冰箱有味道，代表里面有一些东西坏了，或者有一些汤汁你没有擦干净，所以你要去清洁它，不是去把那个臭味压下来。那还有呢，很多人就是煮完饭才会放凉了之后才放进去冰箱。其实这个观念是不对。我们刚刚讲会长菌是7到60度，所以呢，你东西真的不要放凉，你用手去摸它，觉得
的热不会烫你的手，要赶快放冰箱。尤其带便当的，一定要放，就是一摸觉得热不会烫你的手，就赶快放冰箱，要不然呢，它就一直在长菌了。有哪些食物不建议冷冻，说要尽早吃比较好？其实坦白讲如果你没有要马上吃的，还是放冷冻啦但是有一些东西我是建议不用放冰箱去占位置的。第一个就是洋葱洋葱你其实可以放在这个室温下，但是你要记得要放在通风的地方那你就是把整栋房子都吹到洋葱味就对了。不会，然后你就不用放十字架。对，就是说你有些东西像洋葱切开，你放在冰箱其实也会产生一些怪味的，所以像洋葱就不建议放进去。那还有哪些东西不适合冷冻？其实坦白讲，有一些东西冷冻之后口感就会变差，所以这些都是不合适的。我们今天3位老师应该不会就是应该会在我们这个星盘里面，因为想要请教Amanda老师，什么星座的人绝对不碰对自己健康有害的东西？对，好，我们赶快来看看一样我们透过星盘当中的月亮、太阳跟上升星座这3个部分来看看有上榜的星座朋友呢，他可能绝对不碰这种对健康有害的食物首先第3名，如果你的月亮、太阳跟上升是落在水瓶座的朋友，好，水瓶座的朋友，我们说拒绝过咸，吃的清淡，因为现在其实大家都知道，有时候食物。吃的太咸的话，绝对健康它有很多的影响，不管是直接或间接嘛。那水瓶座的朋友呢，通常他们饮食本来就是相对清淡的，很多水瓶座他不是重口味型的，特别是他听到这种盐分过高或是那种什么，就是这种食物的话，他会绝对说，那我就不要碰了反正可以选的食物这么多，一定何必要吃这一道呢？对健康又不好，所以他就会避开这种对健康有害的食物了。第2名呢，如果月亮、太阳跟上升落在处女座，我看素心姐月亮在处女座哟。我们的特质就是严格控制、两两计较。有的人说斤斤计较，没有，处女座不只是斤斤，他会细算到两两都要控制我们先讲，如果不是放在这一题，你去观察生活当中有一些这种比较自己有在做料理的处女座朋友。很有趣他们在做料理的时候，那种放盐或放糖，他们真的会那种用手去沾2颗放一下，哎呀，好像少了一点，那再拿2颗放进去。你知道，就是他会觉得我怕1汤匙下去，万一放多了怎么办？就会重复这样的步骤。为什么？因为对处女座来讲，我们讲处女座特质的人，他对整个人的健康。不管是不是饮食、生活习惯、运动什么的，他都很在意，对不对？好像素心姐，你是那种健康的专家嘛，不光是饮食方面。那如果讲在饮食的话，他会觉得说，既然我知道哪些食物这个对健康不好，那我们能避开就避开。所以呢，很多处女座的朋友他们在吃的时候，就在选择食材的时候，很像刚才巧英说的嘛，他会去看成分。对不对？他会觉得说，我不是只看到它的成品是这样，或是他在外面吃一些餐厅的这种食材，他吃一口会想，我觉得我刚才吃到那一口里面放了什么东西，是不是这样？应该他们都有这种分辨的能力。如果我觉得判断一下还算健康，我可能再吃一点点，也不会过量。可是如果他吃一口我觉得他可能放了一些不太健康的成分，他可能就默默的选下一道了。好，但是这样子他的那种，我们讲说他不是真的计较，而是为了要控制这种我们吃进去的东西，对健康才有保障。第1名呢，如果是落在摩羯座的朋友了，好，我们讲摩羯座的特质就是为了健康，他会完全杜绝。好，所以虽然谭老师跟乔伊，我们刚刚讲月亮在牡羊，都有中，对，都有中在摩羯。只有笃林哥没中。好，笃林哥，好，我们先讲摩羯座的特质是什么？其实像我们刚刚讲的，不管是水瓶或处女，他们都还会尝一点点，试一点点。你去观察摩羯座哟，他要么就是他喜欢的东西，他可能还是会试一点。可是，一旦他觉得这个东西在我个人的认定里面是对健康有害的话，他会碰都不碰。他们真的有这种意志力，所以生活中你会看到很多摩羯座的人，他们就是那种烟酒不碰，绝对不碰。好，然后呢，可能新闻一报道说，完蛋，我真的举不出例子，因为我就不是这有上报的。可能某些食材，这种食物对健康真的是有害的。摩羯会说，好，从今天开始，我的购物清单我的饮食清单就不会有这样的成分了。好，为什么？他会觉得一样啊，人生我健康是人生最基本该注意到的。如果我连这个都不能控制的话，我连吃进去的东西我都不能控制，我怎么去掌握好我的人生？
他会觉得说吃进去的东西，对不对？那这个对健康有益的话，我多吃一点，我有健康的人生，我才能够做更多的事情。好，会是这样的一个特质的。笃林哥，我记得笃林哥的天平特质很强，对不对？对。其实天秤座，我觉得他很有趣，他介在我们今天2题之间，因为我们讲天秤，它就是一个会平衡的星座嘛，所以笃林哥可能有时候会吃的放松一点，你知道，就是偶尔会大享美食，觉得哎呀，我们先享受再说啦，健康的事情明天、后天我再运动。可是到自己吃到一定的，觉得有点过量喽，天秤座会自己踩刹车。然后他就会跑到另外一个，我觉得健康也是要维持的。可是当健康的生活过了一段时间，天秤会觉得好像差不多了耶，那我偶尔放松一下也是可以的。哦，是，对，就会有自己去平衡调整的这样的一个特质啦，也是蛮好的。今晚你有空来开房吗？挑战吧大神麻将手游即刻下载。